今天老公给我做一个辣白菜煎饼，多放一点面粉，辣白菜，它已经切好了，就直接放在里面。然后就是切辣白菜。好，现在做辣白菜饼，然后这是我们的自己从韩国那边带回来的锅，也是麦饭石锅，然后在这里面煎的话，它是不会粘的。对，可以这样直接放。会冒烟，不会粘锅。像咱们煎下来似乎馅儿基本上一点都不会去粘。